自我2024年12月15日，撒利教会主日礼拜，开讲节第3主日。圣经咱做伙来听读，历代志上卷23章24到32节。顶面这个人照因的家族拢是利未的后代，逐个人照因的名登录做族长。20岁以上的人伫上主的殿参与服侍的工作。大卫讲，上主以色列的上帝已经互伊的子民安居乐业，搁伊嘛永远踮伫耶路撒冷。利未人毋免搁扛会幕甲服侍用的器具。照大卫最后的吩咐，利未人20岁以上拢着登记。因的职务是做阿伦后代的助手，伫上主的殿服侍，管理遮个埕甲房间，清洁遮个圣的器具，来做上帝圣殿的事务。管理献祭的饼、素祭的面粉、无酵的薄饼，以及用煎盘煎的，甲用油调和的米，搁管理祭米的数量甲大小。因逐日早暗拢着感谢称赞上主，搁伫安息日，逐个月的初一甲做期，照祭米的数量规例献烧烤祭予上主，搁交代因固守会幕甲圣所，协助因的亲情阿伦的后代管理上主圣殿的事务。兄弟，大家平安午早。历代志的编写主要是为着亡国以后回归故乡的以色列人，来记录回顾因的民族信仰史。只是伊的历史记法较毋是详细一般的历史，是藏伫宗教信仰的层面，所以用袂少的篇幅伫介绍起造圣殿、祭司甲利未人家族甲因的神职工作相关的代志。啥时阵也较要性讲述用南犹大国列王伫历代中主要甲信仰实践较有关的一寡事迹，诚侪因学习甲警惕的教材。大卫王将准备起圣殿分做3大方向的工作做伙进行。第一是准备建材甲经费以及工人。第二，交代所罗门甲官员协力起造圣殿。第三，组织甲训练利未人以及祭司担任伫圣殿服侍的神职工作。这2项咱已经伫进前有讲过。第3项伫即礼拜甲各过也会讲到。伫今仔日读圣经、听讲道的进度是历代志上卷第23章到24章。大先咱来看分段。第一段是23章的第1节，大卫传位予所罗门做王。咱来看撒母耳下卷甲历代志上卷第1章到第2章，伫大卫年老的时，为了王位继承的代志，闹甲风风雨雨，王室的斗争致使国家内乱。后来先知拿单出面建议大卫传位予所罗门，才尘埃落定。若是历代志，伊的重点毋是放伫政治史、国家史，也是宫廷史，是放伫信仰史。所以简单一节的经文安尼讲：大卫年老，岁数足，就设立伊的囝所罗门做以色列王。
用短短几句话就交代过。第二段是23章第29、32节，遮咧讲到利未人新的职务。利未人是以色列12支族中间的一族，是雅各第4个囝利未的子孙。伫以色列人出埃及，甲做约柜去会幕了后，利未人受指派做将约柜拆甲斗会幕含一切专职服侍上帝圣工。到大卫所罗门的时代，因为约柜后来囥伫圣殿固定的场所，会幕也互圣殿取代，所以利未人毋免搁再将约柜甲拆斗搬约柜，搬到会幕，所以因的工作内容也必须因为安尼对咧调整甲改变。因的工作甲职务是固守会幕甲圣所，协助因的亲情阿伦的后代，也就是祭司来管理上主圣殿的事务。利未人分做3大家族，吉顺、哥哈甲米拉利，也对哥哈的子孙中暗兰的囝竞选阿伦甲伊的子孙做祭司的工作甲职务。这段另外较特别的所在是，伫民数记第4章有记载，利未人担任神职的工作年岁是30到50岁之间。毋过伫大卫点算利未人30到50岁的服侍人员了后，可能发现需要长期的人数还无够，所以就改做20岁以上的利未人，就要参与伫圣殿的服侍工作。大卫将利未人的工作分做4大类：第一是管理上主一殿的事务；第二是做官长甲司法人员；第三是担任圣殿门口的守卫；第四用乐器来称赞上主；第三段是24章1节到19节，遮甲祭司分做24班轮值。阿伦有4个囝：纳达、阿比户、伊利亚撒甲伊他玛。其中大囝第二囝纳达甲阿比户，因为早死无囝，所以就对阿伦的子孙中，伊利亚撒的后代，甲分做16班；伊他玛的后代分做8班，总共24班。每一班也照上早的领袖的名叫迄班的名。祭司的职务主要也是照当初上主为着阿伦甲伊的子孙所吩咐的规例制定的。第四段是24章20节到31节，讲到其他利未人的名单。即代其他的利未人其实并毋是讲介明确，有讲到因所属的家族也是利未的子孙，因也拢着抽签有份伫圣殿服侍的工。因为资料也无够充足，所以咱也毋知影为虾米因无甲顶面偏左的利未人放做伙伫遮单独来出现。对历代志上卷23章到24章，咱通对遮来学习到虾米？第一项咧讲体制不变，组织甲职务通调整。利未人甲祭司是上主所特别呼召竞选的神职人员，
因代替全体以色列人专职侍奉上帝。其中阿伦的后代是即将祭司的工作，其他的利未人是协助祭司做因的助手来管理上主圣殿大小翻游的事务。这是神职的体制无改变，总是对着会幕时代结束、圣殿时代开始。利未人因毋免搁再跟会幕拆会幕甲其他的器具，祭司也无必要搁再跟约柜，而且圣殿时代圣殿需要的相关服侍工作量甲人手也增加袂少，所以就必须要伫组织做调整。利未人就分配担任四大类部门的工作，有做管理电务，有做行政甲司法工作，有做守卫工作，有做敬拜俄勒圣乐团的工作。若是祭司也编做24班，每一班伫一年中间执行圣殿的祭祀工作2礼拜，其他时间伫各自的所在的所在乡村做祭司的工作。因为圣殿的服侍是24点钟每日的事工，所以也爱轮流值班。因为需要较侪人手，所以工作年龄也对30岁到50岁降做20岁到50岁。这是组织甲职务的调整。有时阵，咱伫教会服侍甲事工，也会面对是要接受传统甲做例行的工作就好，还是针对时代的需要做调整甲创新。以前我伫咧读新学院时，阮老师教阮讲，时代在变，福音不变，方法爱改变。时代在变，福音不变，方法爱改变。伫网络以前也捌看过一个日本和尚，甲不仅用现代的重金属音乐正新潮的方式演唱，也吸引一寡少年人去听伊的歌来接受佛教，这是真趣味的方法。咱台湾基督长教会伫台湾历史中间宣教上悠久，教堂也犹是上大的基督宗派。咱知有一个大福教会，大福教会早期伫美国开始发展，伊主要的核心牧者甲中级信徒也是咱台湾基督长教会出身的。毋过因认为讲福音甲布道是咱上欠缺的，也是因上界需要的，所以因就成立大福教会，后来成做一个独立的教派。因也转来台湾宣教开拓教会。因上界闻名的就是有成立甲赞助赞美之泉做音乐侍奉，也影响全世界华人教会现代诗歌甲敬拜俄勒。特别伫进入圣殿服侍的时代，凊彩虽然体制不变，毋过组织甲职务必须要做新的调整甲改变，所以就增加专职的圣乐服侍部门的事工，甚至这个也影响到伫以后所有的敬拜事奉甲聚会。咱的礼拜聚会吟圣诗、诗歌也是献诗，也一直是礼拜聚会主要的项目之一。台北的创举就亲像主耶稣教示咱的，
新酒着装点伫新的批笼。第二，伫遮咧讲到着提升服侍需要接受管理甲训练。提升服侍需要接受管理甲训练。利未人甲祭司伫因的职务甲工作，需要受组织编入一个受分配的班次，接受管理、训练甲调度。透过学习训练，投入服侍了后，也搁接受新的训练教育。伫即个循环不断的中间，才会当提升服侍的能力甲品质。就亲像司琴的工作，并毋是讲会晓弹琴谱摕起来就直接弹就可以，往往也需要平时训练琴，也着爱增加乐理音乐相关的训练知识，搁对要弹琴的琴谱、诗歌大声爱做训练，加上临场应变的能力等等，才当做好一场的司琴服侍。圣乐队要吟唱诗歌，也是需要经过事先的训练，再一再的练习，才会当彼此协调配合，甲队友、团员指挥司琴，会当有好的默契，成做一个水的合音。这是上界基本的训练。亲像做牧者，也并毋是啥年毕业就18般的牧会的母语拢会晓，就无问题。也着爱搁再接受在职教育训练，也是平时的进修，也是家己不断提升，才当互服侍的品质能力进一步强化，通做搁较好的侍奉，造就教会也装备上帝的子民，通做侍奉的工作来建立基督一体。认真服侍，并毋是戆做，有热心就好，也着爱接受管理、训练，会若学，会若做，也伫会若做的中间会若学，才会当进步提升侍奉的效率甲品质。最近咱教会书记组有新的执事甲兄弟加入，因也诚认真投入伫即项的服侍，亲像逐礼拜有啥物人爱在，有啥物人毋免在，也着爱研究路线甲大约接送的时间、地点等等。有时阵伫家庭礼拜，也是团契出车，也共款，拢爱先做功课。虽然看起来这是一项简单的工课，总是并毋是会晓驶车就是好的司机。尤其教会司机是义务制的服侍，是搁较难能可贵。当咱若落车一句多谢，往往也是对因上介好感心的回报。第三，家族是上介亲密的侍奉团队。咱若看以色列人、利未人甲祭司因的组织甲侍奉团队，最主要是用家族装作做单位来编排，这甲旧社会的家庭社会结构诚密切，也诚类似。伫古代，职业甲工作差不多大部分是世袭，一代传过一代，搁家己发扬落去。爸公祖做啥物工课职业，差不多子孙仔也继承安尼的职业甲工作。家庭讲究亲密、忠诚、克己牺牲，耐操耐劳耐苦，也重视辈分、伦理甲团结，也因为有诚深的利害关系甲利益相牵连，所以就真容易
共同合作分工分劳，做伙做代志。这咱伫接续历代志上卷25章到26章，利未人的职务会当看搁较清楚。当然，伫现代社会甲家庭的结构中，个人主义较大过家庭家族共同的利益，所以往往诚少看到以家庭也是家族为单位的团队，这是比较可惜。毋过，即马用兴趣也是共同志向组成的社团，也是教会的团契小组，嘛有类似古早家族团队的功能。圣经强调教会就是一个属灵的家庭，上帝是咱的天父，耶稣是咱的大兄，咱彼此就是主内的兄弟姊妹，肢体是属灵的亲人。因为安尼，咱伫各种圣工服侍的中间，咱也爱诚做上亲密的服侍团队，用安尼来参与教会，见证上帝的荣光，也互人因为咱的三听合一来认捌，咱真正是上帝的儿女，是主的学生。愿咱伫教会的生活，伫持守信仰甲体制不变的中间，咱也有柔软的心，愿意对着需要调整组织甲职务，互教会的事工会当搁较好的运作。也愿咱伫职务的中间，欢喜受管理训练，提升咱侍奉的品质甲效率，搁伫教会信仰的大团，这个大家庭中贡献家己，彼此三听合一合作，成做一个美好的服侍团队，来荣光主，造就教会。咱做伙来祈祷。亲爱的主，伫即个开讲节第三主日过无偌久，阮就要迎接主你的圣诞。主你也伫即个克西玛尼园的祈祷的中间，要紧爱教会做基督徒的会当合一，也求主互阮也看见，阮伫教会中彼此诚侪兄弟姊妹肢体，为着主，为着教会，阮也着爱来做必要的调整，毋是甲调整伫即个组织甲职务，上时阵也是调整阮家己，互阮彼此诚侪好的肢体，阮也伫即个要迎接圣诞的中间，愿主也帮助阮，互阮伫所讲所行所传，嘛拢会当荣光主，利益伫主你的教会甲众人。愿献上恳求祈祷，靠耶稣的名，阿免。上帝会行做，搬过伫咱一切所求所想的，就是照伊所运行伫咱的权能。愿伫教会甲伫基督耶稣，荣光归到万世，代代无煞。阿免。